小朋友们，今天小泽和哥哥给大家带来了包装精美的豹式抓捕枪。哥哥，我们先玩这两个。好的。我的是闪电飞爪枪。我的是雷霆飞爪枪。我们现在打开玩。这是飞爪枪，这是金属岩壁。我们把枪和岩壁拿出来。小朋友们，这些岩壁上都有神兽。我的是深海狂鲨。我的是烈风神鹰。哇哇，哥哥吸入了两个，我吸入了一个。小朋友们，抓捕枪上有吸铁石，发射之后可以吸住金属岩壁，非常好玩。哥哥，现在我们比试谁抓的精力多。这样就可以继续发射。哈，小朋友们，这次我赢了。现在我们就抓一个，我们比比精力上的神兽谁最厉害。我的有七颗星星。我的有五颗星星。哈哈，我又赢了。弟弟，我要用铁拳枪打败你。啊，好大的大拳头呀。我的是七颗星星。我的是六颗星星。哥哥，这次你赢了。哇，现在我们要双枪合璧。哇，哥哥好厉害，他击中了两个。小朋友们，快一起挑战爆射抓捕枪吧，让我们一起来做神枪手。小朋友们好，火山岛被三种冰人占领了，他们在疯狂地掠夺资源。三种冰人联合在这里建立了防御基地，还把小恐龙抓了起来。恐龙王在上次被打败后也没有了能量。我是这里的指挥官，我们要把火山岛的矿材和木材都抢走，用火车拉走。啊，小朋友们，这恐龙蛋不错，肯定很好吃。一回我们干完了活，把这恐龙蛋煮了吃了它。啊，放我们出去，放我们出去。该死的小恐龙们，不要再叫了，是不是想吃子弹了？小恐龙们不用害怕，火焰龙会来救我们的。我是火焰龙，我来了，我带着翼龙来救你们了。不好，来了很多会飞的恐龙，准备攻击恐龙，攻击恐龙，攻击翼龙，攻击翼龙啊！好多的恐龙啊，好吓人呀！攻击冰人，攻击恐龙，攻击小恐龙们，不用怕，我是火焰龙，我来救你们啦！坏蛋病人们都被打败了。恐龙王，我是火焰龙，我来救你了。啊，谢谢你，火焰龙救了我们。哈哈，我们得救了，我们得救了。现在我们就打开玩。
手柄。小朋友们，现在我们把充气枪的手柄安上，